我不知道在座的各位有谁知道中国代表团是哪一年参加的冬奥会？有人会知道吗？那我想用最简短的几句话吧来解释一下哈，就是在1979年的时候，跟美国建交，引起了世界的广泛的关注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已经快举办冬奥会了，然后国际奥委会马上让我们组建队伍。我们当时运动员都不知道什么叫冬奥会，就这样的话，我们就临时组建了一些运动员，参加了这个1980年在美国普莱西德湖举办的冬奥会。当时西方各大媒体都用特别显著的这个大标题标注出来说，中国冒号两个第一冒号第一次参加冬奥会，成绩倒数第一。我们当时就是这样的一个背景，然后很多运动员啊回来时候就给我看他们的照片，我才第一次的意识到那是一个那么盛大的一次体育盛事。我还以为就是一场比赛，然后运动员在开幕式现场举着我们国家的国旗，我当时心里特别震撼，我说什么情况下还能够跟国旗同行。所以这就是我特别向往的一件事，就是我希望有一天能够像他们一样参加冬奥会，能够亲眼看到我们的国旗冉冉升起。